出張に行ってもどこ行っても、3はどうなった、3はどうなった、いつ3出るんだとか可能性を探ってきた結果、キックスターターでシェンムー3を作ることに決めました。やっとシェンムー2の続き、外伝ではなくちゃんとしたシェンムー1、2の3というストーリーを展開できることになります。Shenmue 3 will be the story you have waited for, but this Kickstarter will be real success when you choose to make it the full-on Shenmue experience you have dreamed of. The fate of Shenmue is in your hands now. 请再给他一下掌声。こんにちは、鈴木優です。大家好，我是林沐玉。今日はシェンムーを作り始めたきっかけと、それと時代の変遷や、技術やワークフローについて少し喋りたいと思います。今天我希望以沙漠为中心，讲一讲我当时创作沙漠的契机，以及它的一些当时工作流程，还有一些它的一些我使用的技术。我今天很高兴见到大家。次の、はい。始まりは1983年から、96年の間僕が最後に作ったのがバーチャファイター3なんですけども、アーケードゲームを中心に作ってきました。从1983年我正式入行到1996年，我做的最后一款街机游戏是 VR 战士3。从这段时间呢，我主要在开发街机游戏。ゲームセンターの実質的な稼働時間が10時間なんですけども、平均のゲームプレイ時間3分としても1日200ゲームぐらいがゲームセンターでできるゲームです。通常在日本的游戏厅，一款游戏它每天所工作的时间大概是10个小时。然后呢，平均一款游戏我们玩3分钟的话，像一般一台游戏机是能玩200次左右的。1日で入るお金が1プレイ200円で計算しても、4万円、1日4万円が限度ですね。中国に直すとあれぐらいになると思います。我们玩一次这个街机游戏大概要花200烟。那么通常呢，一台游戏机在一个游戏店里，我们大概能收入4万烟一天，大概换成人民币就是2200块钱一天。キャビネットの乗り降りの時間とかも合わせると平均プレイ時間2分40秒でゲームを作ることをずっと心がけていきたい。但是呢，我们还要算上我们上这个游戏台，然后下游戏台的时间大概20秒钟，所以玩游戏的时间其实呢不是3分钟，是2分40秒。所以呢，我一直入行以来在做的事情是在2分40秒的这个体验中，创造出这个玩家最有最好的一个感受。所以说，我是在2分40分钟决定了胜负，一直在以这个为目标去创作街机的游戏。アーケードゲームはそういった短い時間の中でゲームを表現しなくちゃいけないんです。也就是说，街机游戏必须要在短时间内让玩家感受到满足。そういった仕事を13年も続けてきたので。于是我就花了13年来做这样的游戏，一直在做这方面的游戏。やっぱりそろそろ時間の制約のないコンシューマーで思いっきりゆったりとしたゲームを作りたくなってきた。所以我慢慢的开始想想做一些能让玩家慢慢去体验，没有这种2分40秒的限制。玩家可以畅快的去玩这种游戏。そして長時間プレイの可能な RPG の基礎研究を始めることにしました。于是呢，我开始了这个可以长时间玩的 RPG 游戏的基础研究。下一页，谢谢。
これがRPG を作り始めたプロトになります。まずはサタンを使って RPG の基礎研究に入りました。于是呢，我开始使用这个土星这部机器来开始进行了 RPG 的基础研究。タイトルは桃のじいさんと言います。这个游戏当时的题目叫《桃子爷爷》。これはフル 3D で、キャラクターコントロールしたり、カメラをつけたり、イベントを使ったり、クエストをしたり、会話のシステムの実験なんかをしました。我们以全 3D 呢进行了描画、collision、creeping 等等的一些复刻测试，然后角色控制、摄像头，然后事件、任务、绘画系统的实验，我们进行了这些实验。下一页，谢谢。ストーリー設定ですが、1950年の中国で、主人公が太郎。太郎は憲法の老子を探して中国の都の洛陽の町を訪ねるといったストーリーです。这个当时我们做这个原型的这个故事设定是这样的，在时间是在1950年，然后呢，主人公的名字叫太郎。太郎呢就说是为了寻找这个拳法的师傅呢，去了中国的古都洛阳的一个村去拜访这个师傅。次有没有？然后这个老师的名字叫刘先生。下一页，谢谢。これが実際に使った時のプロットですね。プロトタイプのプロットになります。これは劉さんに訳してもらっていいですか？来，訳してください。现在我来翻译一下他这个基础研究的一些情节内容。是这样的，一个就说长得像，就说很像这个拳法师傅的男人出现了，然后太阳问：“我想找刘老师，请问你知道刘老师在哪里吗？”这个男人说：“我想吃桃子，如果你给我拿了桃子，我就告诉你刘老师在哪里。”这个男人，然后于是呢，这游戏就开始了一个寻找桃树的一个任务。然后呢，在这个门的旁边有这个苹果树，但是呢，就说这个苹果我够不到，于是呢，我找到这个门旁边的一个门卫，拿了一个棒子，用这个棒子，我拿下了这个苹果。然后呢，于是这个太郎这个主人公把苹果交给了这个男人。然后呢，这个男人说：“我想吃的是桃子，你给我拿苹果干嘛呀？”于是这个男人就很愤怒。这个大概剧情是这样。次お願いします。下一页，谢谢。次のステップでバーチャルファイター RPG っていうのをちょっと考えるようになります。于是就说我最开始做这个 RPG 基础研究，我做的这个游戏叫《桃子爷爷》是一个原型。在这个之后呢，我进入了下一个阶段，叫 VFRPG， 就是虚拟战士 RPG。桃のじいさんの実験が終わって次のステップに進むことにしました。はい。タイトルは VFRPG でアキラの章です。这游戏的名字叫 VFRPG， 金之章，金就是一个主人公的名字。RPG が初めての僕のチャレンジだったので、過去のリソースを有効利用できる仕組みにしました。这是我第一次就说去制作 RPG 这个游戏，所以呢，我打算就说有效利用我过去游戏开发的一些经验。バトルはバーチャルファイター2のエンジンのモーションを持ってきて、バイクとかは半分から、あとは車はバーチャルレーシングのノウハウを生かしました。游戏的战斗部分呢，我就把这个 VR 战士2的引擎和 motion 拿过来用了。然后游戏的这个骑车的部分，我就把这个街机 Hang-On 拿过来用了。车的部分呢，我就把当时做这个 Witcher Racing 这款游戏的那个东西给拿过来了。相当于就说这款游戏相当于是把这个林墨玉先生做街机的一些集大成的一些经验都拿过来，集合在了一起。1996年には基礎研究、96年には基礎研究をもとにしてバーチャルファイターのエンジンを使って、フル 3D で、フルボイスでシネマティックで複数対戦可能なバトルを考えました。于是呢，我就开始制作这个 VFRPG。这个 VFRPG 呢有一些特征，它是全 3D， 然后呢，这个人物的这个3D 模型是导身大 full size， 然后还是全程语音的。然后呢，它还有很多这个剧情的这些东西，然后增加了这个玩家的这种感情移入。然后我们活用了这个 VR 战士这个 IP。下一页。
これがコンセプトアートですね、アキラのですね。でこれは这个是那个主人公结成金的一个概念设计。実際のバーチャファイターのアキラよりも若く作ってあります。16歳ぐらいのアキラを想定して、アキラの表情なんかも考えました。因为说我们在做这个故事的时候呢，是这个在讲述这个结成金他去中国，然后见了各种各样的人来进行成長，所以我们描绘我们设计的这个概念设计要比这个实际的 VR 战士这个主人公要年轻一些，大概是16岁的样子。中国に渡って多くの人々で出会って成長する姿を描いていくために若いアキラにしました。所以呢，说那个我这个想描绘的故事，刚才我说过是他去中国，然后去见各种各样的人来进行成长，所以说我让他说设计的要年轻一些。下一页，谢谢。これがバトルのモーションなんかはVF2 のもの、バーチャファイター2のものを使います。这款游戏的这个 battle 战斗的一些动作部分，我们用的还是这个 VR 战士2的东西。アキラが使っている八極拳は周英というキャラクターに使いました。这个金的这个八极拳，我用在了这个洪秀英这个人物身上。これですね。それで、ラウが使っている五円拳というのが、男帝が使う技になります。这个 Lao 他这个虎眼拳，我用在这个蓝帝身上。そしてジャッキーの使っているジークンドっていうのがレーン。这个 Jackie 他的这个截拳道，我交给了这个连。リオンの道路拳はチャイが使う。这个 Leon 这个螳螂拳呢，我给了 Chai。所以呢，说我这个所有这个游戏为了达成这个世界观的统一，我只用了中国的传统的这个拳法。これで中国の憲法を集めて世界観の統一。好，下一页，谢谢。次のページ。これはちょっと恥ずかしいですね。说起来有点害羞。22年前の私ですね、これが、ね。这个是22年之前的我。1993年に中国の取材に来ました。1993年的时候，我为了这个 VR 战士2的取材，我去拜访了中国的各地。この時この時の中国の印象がとても強くて、この物語に大きく影響を与えました。这个当时呢，说我去中国，然后印象非常深刻，这对我以后创作这游戏的故事呢，有一个非常深远的影响。少林寺を訪問した後に八極拳の達人オレンジ老師を訪ねました。在我拜访少林寺之后呢，我又去拜访这个八极拳的这个师傅吴老师。オレンジ老師は歓迎のお酒を結構飲みすぎちゃって、八極拳のはずが水拳みたいになっちゃって。这个当时吴老师在欢迎他的时候，这个酒喝的有点多了，然后本来要表演八极拳，但最后变成了醉拳。でこうやって3段っていうスパーリングの時にちょっと酒で手が止まらずに僕が頭から石に落ちて弹幕が出然后这个在这个吴老师施展拳术的时候，不小心打到铃木先生的头，然后他头上长了一个大包，这让他现在都就是非常难以忘记，很好的一个回忆。今はすごくいい思い出になってます。ゴレンシル氏とは今でも仲良く。现在我和这个吴老师也是关系非常好。次お願いします。下一页，谢谢。これ1993年に中国に行った時のこれが少林寺ですね。这个是我当时去拜访中国各地的一些照片，这是少林寺。これは紫禁城ですね。这是紫禁城。上海夜景，还有万里长城。中国の文化とか財産とかすごくあります。中国的一些传统文化遗产让我印象非常深刻。お願いします。下一页，谢谢。建物だけじゃなくて、なんか食べ物とかいろんな食もすごくインパクトがあります。不仅是这些传统的建筑，当时当地一些食品啊、卖肉的这些地方啊，然后这些商店啊，还有一些小摊儿，让我印象也非常深刻。日本だと豚が丸ごと売ってることはないので、これ以上にびっくり。
像在日本呢，就说卖这个肉铺的一个地方，就说他不会把一只猪整个卖掉，所以刚才他看了之后感到非常惊讶。下一页，谢谢。次に起承転結の4部構成で全体のプロットを作りました。下一步就开始进入到制作这个情节的这个环节了。就说我以这个起承转结四步构成了这个情节。起承転結を悲しみ、旅立ち、戦い、新たなる旅立ち、そしてプロットを作りました。这个起承转结包括什么呢？包括这个悲伤、挫折，到启航，到战斗，到另一个新的冒险的启航。以这四个起承转结，我进行了这个情节的这个创作。悲の悲しみは父の死の章の旅立ちは悲しみを乗り越えて中国に行くという。天の戦いはランディーとの戦いで、決っていうのは新たなる旅立ちになります。这个起承转结这个四个字包括什么呢？起就是这个悲伤，这个主人公父亲死去对他来说是一个挫折。承呢是这个启航，为了跨越这个我这个悲伤，我去中国去探险，去新的冒险。转呢是战斗，我与主人公与这个兰蒂进行了一个非常悲壮的战斗，然后胜利。结呢就相当于是那个我进行了一个新的冒险，新的启航，开启新的冒险。下一个，谢谢。4部構成でプロットを作成した後、同じ構成で4楽章の組曲を作ります。在进行了这个起承转结四部情节构成之后呢，我以同样的这个构成，我创作了这个4个乐章的组曲。ライターに曲を聴かせてサブストーリーを発注したり、ライターの自由な発想を引き出しました。我让这个写手听我们这个写的这个曲子，然后就说让他应用在写一些这个那个副线故事的一些内容，然后这样引发出了他们自己的一些思想。次にゲームシナリオの制作に入りました。下一步我就进行了这个遊戏剧本的制作。開発者だけではやはり常識を超えていけないので、映画の人たちを作り始めて、いろんな戦いをしながらこのブロックを作って。我认为就是说完成像这样的作品呢，就是说光是游戏开发者的这些团队是不够的，所以我还邀请了当时好多像这个电影制作者、电影导演等等，然后一起去创作这个游戏的剧本，然后在进行了这个游戏开发者和这个电影导演激烈斗争中，我们完成了这个总共11章的游戏剧本。最初のゲームのプロットにいろんなゲームの要素を付け加えていったので、だんだんストーリーが分かりにくくなって。在这个整个这个游戏剧本中，我们加了很多游戏的一些要素之后呢，这样我们的主线剧情就变得有些不清晰了。ここでストーリーを分かりやすくみんなに本当に分かりやすくするために、ノベライズといってストーリーを小説化しました。说为了让这个游戏故事主线剧情让玩家能更看得明白，我们对这些剧本进行了小说化 （novelize）。この小説が全部で11章になっていて、今のシェンムの大元になっています。这个游戏剧本后来就是变成小说化，然后变成总共11章的这个小说，相当于说这个应该是一个沙漠这款游戏的一个原点。その次に11章のチャプター別にコンセプトアートを作ります。所以呢，在这个之后呢，我以这个小说总共11章内容为原型，做了这个每一章节的一个概念设计图。下一页，谢谢。これが当時描いたコンセプトアート。这个就是我当时按章节所画的这个各个章节的一个概念設計圖。この左上の一番上のやつが一章横須賀シェンム1になった舞台です。这个左上角这张图呢，就变成了这个真正沙漠一横须贺的这个游戏。ここの2個目が香港で、然后这张图是香港。シェンム2の基本になっているところ。变成了这个沙漠2的一个游戏。シェンム2ではここのこの5章のところ、シェンファが出てきますけども、この
5章なんかも少し使っています。这个沙漠二呢，我们只用了这个，就说这个第5章中的一部分，当时那个女主人公那个沙漠那个鸣沙花也出现。シェンム3はこの5章から先を考えています。我们沙漠3呢是打算以第5章为起点。下一页，谢谢。シェンム1はここが日本なんですけど、这个地方是日本。日本の横須賀から始まって2章で香港に。从日本的这个横须贺开始我们剧情，然后我们主人公就开始去了香港。シェンム3はゲイリンっていうところで展開することになって。これまだ言わない方がいい。そうです。我更新だから。そう。じゃあ、3の話は後にしましょう。沙漠3内容我们先保密，到最后来公开。じゃあ次の下一页，谢谢。1998年にはタイトル名を変更しました。于是呢，就是在进行了这么多的一个前期工作之后，我们终于在1998年进行了这个游戏题目的一个变更。ドリームキャストのキラータイトルとしてニュータイトルの方が良いという判断をしました。作为这款游戏作为这个 Dreamcast DC 的一个杀手锏的一个游戏，我们呢认为起一个全新名字会更好。最初の予定は11章を上巻と下巻の2部で予定してたんですが、オープンワールドに関わるボリュームが予想を超えてちょっと増えちゃったためにチャプターごとにリリース計画に切り替え。我们最初本来预定呢就是总共11章呢，我们变成上下卷来发售，但是呢，我们没想到这个在进行开放制作过程中有太多内容，已经超出了我们预期。所以我们准备就说按章节去发售我们的游戏。下一页，谢谢。バーチャファイター RPG のアキラの章のサターンバージョンが出てきたので。这个当时就是我在做基础研究的时候，在这个世嘉土星上开发这个 VFRPG 金之章的一个 demo 视频。これ開発中のものですけど、ちょっと流して。这个是开发中的视频，但是先播放一下，给大家先睹为快。播放，谢谢。サターンでね。世嘉土星上的这是开发中的一些公司的保密视频。サターンのアキラかっこいいですね。这个世嘉土星上的那个主人公金好帅啊！サターンの場合はポリゴンの数も随分制限されているので、随分苦労して。在土家上开发，在土星上开发的时候，那个多边形的数量有很多限制。这个场面实在是太经典了，我估计很多在场的老玩家一定要落泪了。手とかがこれ中央ですけど、随分手が四角いですね。もう这个模型变得很方方正正。ではカメラワークとかそういうものはやっぱりシェンムらしいカメラワークになってる。这个游戏这个摄影的这个角度啊、镜像啊，都和这个就是后来的这个沙漠非常接近。これ地下室が庭にあるんですけど、シェンム1では家の中に移動されました。这个老玩家都知道，这个就是主人公的这个地下室是在这个道场，但是我们在知道这个原型的时候，这个地下室其实是在这个大院子里。この辺り香港とかクロンとかレンとかですね。当时是出现了一些人物。光の計算とか色とかやっぱりシェンムらしい感じが。我们对这个光影的处理，还是对后期我们沙漠的制作有很多影响。中ですね、これね。中国了。懐かしい。怀念这些图片、这些视频。
先ほど言った8極拳を使う。这里面就要用到那个刚才说的那个8级拳。今の量よりかっこいいかもしれないですね。電波が出てきて、让这个女主角これ5章の頭の第5章的内容。こんな感じですね。大概是这个样子的。请大家给些掌声好不好？次お願いします。下一页，谢谢。次にプラットフォームの変更をして、タイトル名も変更して、企画の見直しを行いました。于是呢，我们经历了这个游戏平台的变更，游戏题目的变更，然后还进行了对这个游戏企划书的一个重新的一个审视。刚才我们说这个游戏平台原来在世嘉土星上开发，后来我们把这平台移到这个 DC 上。コンセプトはゆったり、たっぷり、しっとり。这个我们对这个游戏的这个企划书进行重新审视之后，我们有一个 concept， 对游戏有一个 concept， 一个是ゆったり，ゆったり就是这个慢慢来，然后たっぷり就是内容足够丰富、足量，しっとり呢就是我们对这个任何细节都不放过，让玩家感受到这个游戏的一个温暖。メインフィーチャーは4つ、オープンワールドとシネマティックと QT とフリーバトルです。游戏主要有4个特征 ：Open World 开放世界、Cinematic 电影化的、QTE Free Battle 自由战斗。次、下一个，谢谢。1つ目のキーワードのオープンワールドは、プレイヤーの自由度を高めて、好きな場所で好きなだけいられる空間を確保するように、それを目標にしました。第一个关键词就是 Open World 开放世界，玩家的这个自由度非常高。我们可以在自己喜欢的地方，可以想待多久就可以。我们以这个目标，我们为了确保这个目标一直在努力。このコンセプトは当時誰もやったことがなかったので、それをみんなに理解してもらうのにとても苦労しました。这个当时这个 Open World 这个概念，当时在游戏开发业界还没有，所以当时为了说服当时的人，我还是费了很多精力的。いいお願いします。下一页，谢谢。2つ目のキーワードはシネマティックで、映画的な表現を使ってメッセージとか、感情移入を高めるという目的がありました。第二个关键词变成 cinematic， 就是电影化，就说我们使用了很多电影的一些表现内容、表现方式，然后就说我们有很多的这些就说传达内容在里面，然后还提高了呢这个玩家的一个感情移入度。多分シェンムが世界で初めてゲームの中で映画みたいな表現をどんどんプレイヤブルで使ったゲームだと思います。这个沙漠应该是第一款使用了这个观点的一个游戏。下一页，谢谢。次のキーワードの QTE は格闘ゲームが苦手なプレイヤーでも遊べるように分かりやすくしたシステム。第三个关键词变成 QTE， 对格斗游戏苦手的玩家也可以轻松去玩的一个系统，这个是。格闘ゲームが苦手でもかっこよく相手を倒せるような演出がなされている。像那个格斗玩家，就格斗游戏有很多这个操作、这个搓招啊什么那个，对这些这个搓招很苦手的人，也可以轻松的去体验到那个非常帅的这个动作。またこのシステムは失敗の回数が多くなるとだんだん入力が優しくなって誰でもクリアできるようになるようなシステム。然后这个 QTE 系统就是说，当玩家就说进了很多失败之后，我们会设计就是说让这个容易度降低，所以说这是一款任何人都可以接受的游戏。QTE というシステムはシェンムで初めて、発明して、これが今世界中のゲームでQTE の、システムをみんなやるようになって、とても良かったなと思って。这个 QTE 它其实就是我们来发明的，然后在我们之后呢，很多其他的游戏也使用了 QTE， 是不是这里应该有掌声啊？
次お願いします。下一页谢谢。次は4つ目のフリーバトルで、当時なかなかバトルっていうのは1対1っていうのが普通だったんですけど、今回、フリーフィールドの中で1対1人対複数の人でバトルを実現することを目標に。第四个关键词便是 free battle 自由战斗。我们在一个非常宏大的一个战斗区域内，我们实现了1对多人的一个，就是多 NPC 的一个战斗。这个当时是说那个很多游戏是1对1的战斗。ストレスの少ない爽快なバトルが目標です。我们的目标是说创造一个就是减少压力，但是这种战斗部非常爽快的一个游戏。バーチャファイターのエンジンを持ってきたんですけど、バーチャファイターは1対1だったので、それからいろいろ必要がありました。我们当时拿来的是这个 VR 战士的一个战斗引擎，所以说，但是 VR 战士它是1对1的，所以我们后来又进行了这些很多调整。とバトルシーンを给大家看一些战斗部分的场景。こうやって映画的な演出シーンが入って、シネマティックなシーンが入る。很多这个电影化的一些战斗。味方が2人で敵が複数いる。就是1对多的战斗。はい、好，可以了，我们下一页，谢谢。次お願いします。1999年の冬にシェムの起承横須賀をリリースすることができました。于是呢，在1999年的冬天，我们终于成功把《沙漠》的1章横须贺成功发售。下一页，谢谢。シェム1のちょっと映像を用意したんです。好，我们来放一下这个《沙漠1》的一个影像。お願いします。横须贺是一个日本的一个小港口城市，离我当时出生的这个位置横滨家乡非常近。16年も前ですね。这个是16年前的游戏了。これマジックウェザーって言って天候も自動的に変わるようになる。有这个 Magic Weather 系统和这个它这个游戏里面天气会自动变换。こっちも鳴らしてみて。こっちが旋律ですね。这个右边是这个沙漠2视频。旋律もね、これをポチッと押してみてください。可以放一下沙漠2视频吗？谢谢。这样可以比较一下沙漠1和沙漠2的画面。旋律からは舞台が香港ですね。舞台就从这个横须贺转换到了香港。这个下一页。说了这么多沙漠1、沙漠2的内容，是不是我们也该说一些沙漠3的内容了呢？
大家再鼓掌，再强烈一点，热烈一下。这次是我们第一次公开这个实际的沙漠3的一个游戏截图，开发原型截图，请到下一页，谢谢，来掌声。下一页。じゃあ次お願いします。下一页，谢谢。これ初公開。这是我们第一次公开，全世界第一次公开游戏的实际的这个原型截图。シェム3のプロトタイプのスクリーンショット。这个是沙漠3的这个原型的实际截图。これアンリアルのエンジン4を使っていろいろやってて実機の映像です。这个是我们使用这个虚幻引擎4来开发这个实际的一个情况。やっぱりレゾリューションが高くなってすごくフィールドが広く感じて。分辨度提高之后呢，就说我们感受到这个游戏世界感觉更大。次お願いします。下一页，谢谢。シェム3は中国が舞台になります。沙漠3呢，我们是以中国为舞台，中国为这个世界。ケイリンの幻想的な世界や少数民族のなどを描きたいと思っています。我一直在想这个还原这个桂林的这个幻想世界，以这个少数民族的美丽服装。すごい綺麗ですよね。我认为这个桂林实在是太漂亮了，所以我想把这个做到游戏里面去。次お願いします。下一页，谢谢。オープンワールドですが、シェム2では空論城、今はなくなりましたけど、空論城を作ってたんですが、空論城みたいな大きな迷路みたいな街も作りたいと思って、空論城に似た川沿いの街などを実現できたら、いいと思ってます。こういうのができると。说到沙漠3，还是离不开这个 Open World 开放世界。当时我在沙漠2的时候创造了这个九龙城的这个模型。那我想在沙漠3里实现的说，在这个桂林这个城寨里面，就类似九龙城的这种城市，但是在河边上的一个城市。如果能实现这个的话，就实在太好了。やっぱり武術拳法もシェムにとって非常に大事な要素となります。武术啊、拳法呀、对沙漠来说也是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要素。新しい武術とか楽しい技の伝授とかを、入れていきたいと思って。我想在游戏里面放入一些更多的这个武术、更新的一些就是内容。次お願いします。下一页。ここでちょっとシェムの実際のワークフローを。先生，これ実際のワークフローなんですか？そうですね。刚才那个铃木先生说，这个是那个沙漠3的一个工作流程。然后我刚才跟他确认一下，这个是他们真正游戏开发工作室在使用的这个游戏的工作流程。全体の大きなワークフローになる。这是一个整体的一个，就是说展览式的一个全体的一个游戏的一个工作流程。本当はプログラムとアートとサウンドとか全部ワークフローが違うんですけど、これ大体全体の。其实呢，就事实上，这个游戏程序、游戏美术、游戏音乐这些工作流程都是不一样，但我们这是一个整体的一个工作流程。ここの構成っていうのが先ほど11章のチャプターがあるとお話ししたんですけど、11章のチャプターからシェム3用に構成をします。这边有一个文字叫构成，然后这个构成它是就是说刚才也是我们所说的，以这个11章小说内容为原型，然后来制作这个沙漠3的故事。シェム3では5章と6章ぐらいで新しい構成を作りましたから、その次にその5章と6章を中心にした構成にストーリーを新たなストーリーをつけていきます。这次我们是选了这个第5章和第6章内容来构筑我们沙漠3的故事。そのストーリーの後に、次はゲーム用のいろんなアイディアとか企画をつけていきます。在这个之后呢，我们就是说开始制作这个一些稍微详细的一些游戏的一个企划案，把我关于游戏的想法都放在这个企划案里。この時の企画っていうのが、
例えばキックスターターっていうことをやろうとしていたので、キックスターターで集まるバジェットがこう変化しても、対応できるようにスケーラブルになってます。大家都知道，我们之前在这个 Kickstarter 众筹成功，然后为了就是对这个 Kickstarter 这个众筹，因为它是一个预算这个我们筹到的资金是越来越多的，所以我们当时做这个企划也是一个可放大的一个内容，比如说可以跟随这个 Kickstarter 募集资金来放大我们的企划案。キックスターターのキャンペーンが終わってバジェットが確定したので、次は予算に合わせた具体的なゲームフローを制作します。现在我们就是说正式结束了这个 Kickstarter， 然后我们已经确定了我们的这个开发预算有多少，所以我们为了这个配合这个我们所拿到的预算，来进行了一个具体的一个 game flow， 就是游戏流程。ここに書いてあるのがゲームフロー。这个地方就是我们画的，我们制作的一个 game flow。このゲームフローがすごくやっぱり一番大事なところで、今、実機テストって言ってアンリアルエンジン4を使っていろんなテストの段階に今现在我们的一个阶段就是说是用这个虚幻引擎4来进行实机测试，来进行各种各样的测试阶段。さっき実機テストと言いましたけど、我々プロトタイプだって呼んだりしていますが、今日はプロトタイプでいろんなことやってますが、プロトタイプでの映像を何とか持ってきてます。今天呢，刚才我说我们在做这个实机测试，而且呢，我还准备了很多这个我们开发中的这些视频。今まさにここをやってるところで。说我们正在做这个阶段，就是这个中间这个方块中的内容。マップを作ったり、家を作ったり。比如说我们构建我们的地图啊，构建我们主人公的家呀等等。会話のシステムを作ったり、あとはバトルの基本的なシステムをテストしたりして。比如说制作一些游戏中人物对话的系统啊，等等一些基本的一些系统。この後はゲームデザインドキュメント、テクニカルのデザインドキュメントでプロダクションに入っていきます。在这个实际这个测试之后呢，我们会进行这个游戏开发文档的制作以及技术开发文档的制作。在这些之后呢，就是我们会进入这个正式的这个游戏的 production， 这个游戏的一个开发阶段，游戏的一个制作阶段。次はですね、ゲームフローってさっき言って、ゲームフローってゲームを作る大事なところになる。这个下一个我要展示就是这个沙漠3实际的一个 game flow 的内容，这个是我们非常核心、非常重要的内容。これ今実際に使ってるゲーム。这个就是我们现在在实际中所使用的这个内容。ここはハッカソンといって最初のスタートの村になりますね。这个我们这个故事起始这个地点是这个白鹿村。ここで四角いになっているのはまだ秘密なのでちょっと消してあります。大家可以看到这个好多这个文字，这个游戏流程里面好多这个白色方块，这是我们现在不能向大家公开的一些保密的内容。ここの M って書いてあるのがRuby。可以看这个游戏的一个流程，我们看到这个字母的 M 这个地方，它就是 movie， 就是游戏一个开场动画的内容。F って書いてあるのが矢印書いてあるんです。これフリークエストですね。这个有一个 F 的一个流程图，这个 F 是一个自由任务的一个 free quest 的一个地方。ハッカソンの入り口に来てとか、ここにいろいろ秘密なのはNA とか書いてありますけど、ここに EV って書いてあるのがイベントですね。就是在玩家这个主人公进入这个白鹿村的入口之后，得到了很多各种各样我们现在不能公开的一些情报。然后这些得到情报之后，我们进入很多这个 EV 的地方 ，EV 有一些游戏中所发生的一些事情。技伝授とか釣りとか書いてある。这些我们现在都在开发中一些保密非常珍贵的一些公开的内容。順不動っていうのが順序に起きなくてもいい、どっかで行った先で番がどうでもいいっていう。大家可以看到这个上面这个有一个3个字叫顺不动，顺不动就是说这个顺序是我怎么走都可以，就是我可以自己选择自己想要的一个路线。ここに書いてあるのはまだこちら皆さんに出せないので、ストーリーに関わるので全部四角くなってる。这个是涉及到一些剧情的一些内容，所以说我们用这个白色框框挡住了，是现在是不能公开的，请大家敬请期待。ここから森のメイズになります。
森、シェンム2の時に森があったと思うんですが、ここから森に入っていってイベントで馬とかありますね。这个沙漠2它最后的结尾是在森林里，所以我们沙漠3的开始也是在森林里开始。然后我们进入森林之后，比如说会找到熊啊，找到石头啊，找到一些鹿啊等等，进行各种各样的一个展开。今ここに森の面積2キロ ×2 キロって書いてありますけど、ちょっと2キロじゃ足りなくなってしまった4キロぐらいにしないと難しくかなっていう感じ。次に行きましょう。好，下一页，谢谢。先ほど言った森のメイズが、刚才我们说的这个沙漠2是以森林为结束，然后沙漠3也是以森林为起点来开始。メイズっていうのは森のなんか迷路ですが、でこれシェンム2の時の森ですね。这个左上角这个是沙漠2的这个森林迷宫的这个实际图片。で今度はシェンム3の森が现在我给大家展示是沙漠3中的这个森林迷宫的内容。やっぱり表現力が15年経つと随分上がってきました。这个很多这个游戏的这个光影效果啊，游戏的分辨率都提高了，然后让这个游戏的效果变得更好。これは映像じゃないですね。这个是一个截スクリーン图。ショットですね。実際は動いてますけど、今回持ってきてます。ただこの木の形がまだ中国の経理の木と違うから、今から直していきます。现在这个我们所公开这个截图里面这个树，它其实是和现在这个桂林的这个当地的树是不一样的。这个是我们以后要很调整的内容。下一页，谢谢。シェンムでは天候も自動的にやってたんで、シェンム2の時の天候の変化をちょっと。这个左上角这个是沙漠2的这个游戏中天气的变化，这个是我们使用这个 Magic Weather 系统。这个视频播放一下，谢谢。雪から、比如说下雪啊，夕焼けになって晴れて、雪停啊，然后也会下雨啊等等。こういう感じで短いですよね。で、シェンム3ではシェンム3の UE4 の機能を使ってこんなこと。现在我们来展示一下这个沙漠3的这个游戏天气系统什么样子，请播放一下视频，谢谢。超棒的，有没有？太陽が動いて光が変化して、比如太阳会有变化呀，光线会有变化呀，太阳也会落山啊等等。まだこれでは。现在我们展开这个展示只是一部分，现在我们以后呢工作会加入这个下雨呀、下雪的部分。まだ星も出てないし、まだ雨も雪も出てないので、今からどんどん天候を。像我们对这个细节都非常重视，比如说我们会后期会加入这个天空上的星星等等。下一页，谢谢。これ全部の2の時の部屋の。这个左上角是沙漠2的时候这个房间的照片。これは3の部屋の。这个是这个沙漠3中这个房间的这个设计的这个质量。これはちょっとでもムービーっていうか実写を撮ってきたので。这个视频可以播放，请播放视频，谢谢。这里没有彩蛋哦。火とか湯気とかがすごいリアルになって。更加真实。这些都是我们第一次公开的内容。ガクガクしてるのは PC がちょっと遅いですね。因为那个 PC 当时这个我们正在操作有些慢。実際はすごい綺麗に。实际上它是很流畅的。大家有没有看见这个？有没有人知道他是谁呀？イエさんですね。イエさん。イエさん冗談でサービスで入れてる。作为彩蛋，我们加入了这个沙漠1里面那个就是主人公的管家这个道女士。下一页，谢谢。下一页，谢谢。これはシェンム2のバトルです
シェンム3のバトル。这个左上角的还是这个沙漠2的这个战斗部分，然后这个右下角的是这个沙漠3中这个战斗画面。UFO が物理レンダーの機能を持ってたりして、より光が表現が豊かになってます。这个得益于这个我们使用了这个虚幻影4，然后我们这个光影效果做的都非常出色。ちょうど今基本的なシステムを入れて、デストラクチャーって言って壊れる表現、デストラクチャーやハイグランドエフェクトなどを試しています。现在我们正在一个阶段的说是我们已经导入了这个基本的系统，我们现在在试一些 destructure， 还有这个 high binding effect 这些我们一些尝试的一些东西。15年前の開発と違って開発の当初からアセットっていうのが揃っていて、プログラマーでなくても、簡単なプロトタイプが作れる時代になりました。我们现在所处的时代和15年前的时代不一样，就是说我们在开发当初就有很多的 asset， 就是可以给我们去用，所以我们即使不是程序员呢，也可以进行制作一些简单的一些 prototype。プログラムやプログラマーやアーティスト、企画がより密接になって新しい時代のワークフローをだなと感じています。我现在有一个非常感触非常深刻，就是无论是游戏的程序啊、美术啊、企划都变得更加密切，感觉是新的时代来了，新的游戏的工作流程来了。今までプログラマーしかできなかったことが企画の人とかアートの人がそこの分野をできるようになってきたんです。现在这个时代说，原来很多只有程序员所会的工作，无论是策划还是美术都也会接触一些。これからはゲームの作り方が完全に変わってくると思います。我也认为，就是说，在今后的未来，这个游戏开发的这个路线、游戏开发的方式、这个团队合作模式也有更多的变化。昔は高価だったゲームのエンジンを個人で手に入るような時代がやってきました。原来非常高价的游戏开发引擎，现在呢也是变得就是说是一个人就可以进行就是说开发的一个时代。皆さんが気軽にゲーム作りを楽しめる時代になってきたんだなって感じてます。我觉得是，就是说大家全民可以开发游戏的时代到了。次を下一页，谢谢。これで本日のレクチャーは終わりになります。这是今天就说我们要结束今天的演讲了。引き続きシェムの応援皆さんお願いいたします。我希望大家今后也继续支持我们沙漠计划，继续支持我们的工作。ご清聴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した。今天真的非常感谢大家收听，谢谢。简单的自我介绍一下吧，我叫杜佳音，是出乐的联合创始人。然后屏幕上把我的本名打出来了。其实大家更喜欢叫我吉川明镜，因为我最早做过《樱花大战》的本地化，然后在世嘉做过游戏制作人，去年也负责过《索雷战记》的本土运营。那么我现在是自己在做手机游戏的开发。我是新浪游戏的楚文帆，我没什么好介绍。然后现在我们有请这个刘明宇先生。欢迎刘明宇先生来到中国，然后旅途劳顿，你辛苦了。どうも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谢谢。我们就快速的进入这个交流环节吧。然后，其实我们比较想问的是，因为作为一家专注移动游戏的相关媒体，我们比较想问的是，您对这个移动设备上的游戏，有没有可能在未来有所计划？
P を作る前まではゲームも在我制作三木山之前呢，我也做一些手机游戏。OK。那么其实我个人一直是这样觉得的，因为我也是从单机时代一直走到现在这个手游时代。我觉得那个在主机跟掌机的那个时代，其实日本的开发者是我们大家的老师，然后到了 PC 网游的时候，韩国是我们的老师。那么现在到了手游的时代，其实我发现一个很有趣的现象，就最近很多新的这个。日本的手游出了以后，我发现他们在无论是系统还是在一些 UI 的布局方面，很多他会考虑跟国内的手游会非常接近。那么我想问铃木老师的是，就是您觉得在手游这个领域，中国跟日本相互之间可以借鉴、相互学习的有哪些地方？多分お互いに勉強できることはあるんじゃないでしょうかね。で今やっぱり日本のマーケットが、やっぱりスマホ中心になってるのは確かだし。现在就说那个日本的游戏市场也是变得以这个手机游戏为中心。中国もちょっと前までは PC がすごく強かったのがスマホの方にだんだん変わって。中国也是原来是端游网游非常火爆，然后现在也有向手游转型的一个趋势。ですからいろいろ参考になるところがあるんじゃないかと思います。所以我也认为说，日本游戏开发业界也有很多像中国的游戏开发业值得纪念的东西，我也认为肯定是有的。其实关于游戏开发这一方面，我还有一个问题，就是铃木先生认为，对于一个游戏开发者来说，最重要的技能或者说最重要的品质，您觉得可能是什么？はい。いや僕が大事なことはたくさんあると思うんですけど、重要的东西肯定很多。僕が大事にしたいのはオリジナリティです。我认为就是说，那个我开发者就是最重要、最重视的还是原创性。就是具体的原创性指的是。クリエイターなのでやっぱり独自のものを生み出したいなと思います。真似みたいな感じじゃなくて。因为开发者都是 creator 嘛，所以说我们还是希望说那个开发者可以 create 出来，就是说自己独自的一些东西出来，而不是说是去模仿啊、抄袭这些东西。有一种思潮其实是认为游戏跟其他艺术产品一样，也是对自身的思想的一种表达方式。那么您觉得您是在用游戏表达一些相关的，就是您想表达的东西可能是什么呢？最重要的东西可能会是什么？やっぱりゲームは表現の媒体としてはとても優れていると思っています。游戏是一个非常适合表达我们想法的一个媒体。映像があって音があってしかもインタラクティビティですね。触ったらすぐ反応する。有影像，有音乐，还有各种交互，我一操作就会有一个回馈。何かを表現しようと思った時は、例えば音楽よりも映画よりもゲームの方が表現できる可能性がすごく高い。如果我们想表达一个我们的一些想法，我们表现一些东西的话，我认为说可能比游戏可能要比这个电影啊或者音乐更适合去传达。でその表現力を使って、メッセージを伝えようとする場合はそれも有効だし、メッセージではなくて、普通に自分が楽しみだけで
何かを作りたいっていうのでもいいし、いろんなことに使えると思います。比如说游戏，它可以比如说通过一些交互，通过一些体验来传达我们自己想传达一些 message。但是呢，其实我们完全也可以说凭自己喜好，我想做出什么样的游戏，我认为好玩的东西，这个是其实也是可以的。で、僕の場合はそんなに強いメッセージはないですけども、やっぱりシェムみたいなゲームを遊んだら、例えば良い行いをしたら自分に返ってくるとか、いいことが起きるとか、なんでしょう、ゲームをすることによって考え方がちょっと良くなったりっていうことができればいいと思ってます。如果我的情况呢，我也想通过沙漠这款游戏想传达一个说，如果你做了好事的话，就会有一个非常好的回报。通过玩完这款游戏，说你的心态会变得更好，然后心情会变得更加舒畅。